不少了，第二个节目是时装秀，时装秀。第一个有三个，第一个是晚宴装 A 组，第二个是夫妻组，第三是民主风 A 组。所以首先，咱们请第一个晚宴装 A 组请出场，谢谢。年纪了，还有可以穿的那么漂亮的晚宴装。第二组。
我每年来这个。